小龙女吴卓林接受访问，首次开口讲成龙，称成龙是有血缘关系的父亲，不过在自己的成长过程中，他并不是他的爸爸，称养你的那个人才是重要的。问及有媒体指小龙女想见生父成龙，卓林就说妈妈吴绮莉好尊重自己的意见，但他对这个话题没有兴趣。被问及有没有看过成龙的戏，吴卓林说不认识他，不会批评他，因为自己的生命中没有这个人，在电视见到他只是个陌生人，不会讲这是我老爸，只会讲成龙是一个演员，成龙也首度从口谈起女儿，我想起了我的小龙女，因为我也对她忽略很久。吴绮莉和成龙之前有协议，两个人说好成龙给钱后，以后再也不见面不联系。成龙还曾亲口说过遗产只留给房祖名，不会见小龙女，但此一时彼一时，吴卓林毕竟是成龙亲生，他对这个孩子可以说从来都没有尽到过做父亲的一丁点责任。女儿目前这样的生活状态，作为父亲不可能完全看不见。但一位知情人士分析称，吴绮莉是一个很骄傲的人，当时所有人都说她是小三，也有人怀疑她故意怀孕设计成龙。还有另外一个非常重要的人，就是林凤娇。林凤娇可以原谅成龙出轨，解决了再回来，忍受了普通女人无法忍受的一切，换来家庭的完整。但他对吴绮莉和小龙女的抗拒也一直很明显，如今要是成龙认了女儿，可能导致原先的格局失衡，甚至牵出财产分割问题。